真没想到，除了你这个宝贝以外，我还能再得个天头，你和这地草，我都要了。五阳侯府的灯笼是吗？这灯笼吧，顶多也就吓唬那些水族的小妖。 还敢来吓唬我？做梦吧你！隐身符。 就凭区区几张符，你还以为能逃过我掌心？ 以药券，敖痕，你与我族人的账，是时候该清算了哼，清算！你竟然敢管我做事！若本君偏要管。 你见下了。你是白衣妖君啊？不是，天下哪有藏头露尾的妖君？我只不过假扮白衣妖君。 想惊走他而已。哇，你真厉害！不过我还是要谢谢你啊。我帮人是要报酬的。当然当然，你要多少银子，我给你。啊，我的地草呢？ 这就是我要的报酬。抱歉，我弟弟也需要地草救命，我以后会补偿你的，但我必须先让你忘了我。啊啊！地草呢？不是，那个白衣男，那个白衣，啊、那个人长什么样啊？我怎么什么都记不起来了？ 喂，有没有人啊？那个地草对我来说很重要，若不能带回地草，便是我失信于武阳侯，神间也可能有大麻烦，这可怎么办啊？喂，有没有？